大家都在指责说你有杨网军，我说才没有，你才有杨网军。我们看一下，我们过去邀请过一位韩国瑜市长的好朋友叫郑东元来上云端最前线，那是629集，他在节目中怎么说？当初选完了之后，平常心讲这一些事情，后来我才知道说我们是很渺小的。其实我要跟大家再做一个解释，是 我也必须要替韩市长讲一些话。请说。是，因为他并不是没有组织，他并不是没有空军。选完了之后，我们两个也有谈了半个多小时。原来我也是很渺小的，为什么？因为他的人，包括空军呐、啊，包括什么，我只是补充一个海军而已，包括陆军呐、啊，他通通已经 setting 好了，都已经安排好了。哦，其实我在这里我也很负责任的讲，那个潘文旭他也是在台北的网军。到高雄来的、啊、很多人都认为他夫人有台北的网军到高雄去，对他，大家都认为他是夫人帮。我在这里跟你们讲，他不是夫人帮，他不是夫人帮，他绝对不是。那是谁的帮？他是谁的帮？这个让容我保留一下。Okay。好，回到现场哦，这个是当初接受我们访问的这位朋友哦，他所说的，他的夫人叫夏昭丽哦，啊，之前也上过一段这个政治新闻哈、哦，因为后来韩市长。任命，但大家认为这是酬庸。任命夏昭丽小姐啊、哦，她是文藻语专毕业的，她的专长是日语啊哈、哦。那她过去也开过贸易公司啊哈、哦，那也做过一些像夜店这样子的行业了哈、哦。她派夏昭丽小姐去担任高雄捷运公司的监事，大家痛骂一顿。所以那时候我就找这个郑东元郑大哥，我说你来开杠姐，到底在发生什么代志啊？好、哦，一家政府投资700-800亿的捷运公司。你的监视，我不说他一定不是的，但我要知道说你真的会看账吗？你懂得看这个财报里面的作者咩咩嘎嘎吗？有没有比你更适合的人呢？好、哦，东元兄，因为之前开始在很多地方的媒体上面投书批评韩市长，说我支持你选市长，但我不支持你选总统，所以是不是韩市长因为你个批评，所以来施压给一下萨库拉一下？台湾囡仔拢听，知影我咧讲的施压给个萨库拉什么意思啦？哦，甲你的查某朋友、甲你的太太小施压给一下，哦，阿你拜托你话卖搁较大声。可是，在这之前呢，上我们节目刚才讲那句话，我一个字就把它揭露出来。我最有趣的是两句话，好说哦，因为他的人包括空军、陆军，我只是补充海军。哎，这不是当兵了，说我们国家有陆海空三军呢。陆军我们知道传统的地面作战组织，空军我们知道是网路作战，海军是什么？跨过台湾海峡的叫海军。郑大哥，不要跟我耍无赖，跟我欠菜公公，你是行家，我才真的比你清纯，我真的不太懂。很多朋友包括国民党讲，海军是倒来，海军是为台湾海峡过来叫海军呐、啊。你讲这位，你要负责任嘛？潘恒旭也是台北啊，他也是台北的网军到高雄来。大家认为潘是夫人帮，是哪一个夫人？吴敦义主席的夫人，还是韩市长夫人？你不被告，我尊重。但是我对这个海军我很感冒。还有潘恒旭带网军到高雄来，潘恒旭最近还跟杨慧茹还称兄道妹的，对不对？什么我的杨贵妃，我的什么哥啊弟啊妹的，我没意见，私人的情谊。可是，在公领域，你们两个有没有合作？拿过某些案子，有人在查，用力查，好好查，这个事情一定要还网路一个善良跟公道。我永远站在反1450大联盟这8个年轻朋友这边，网路不能再制造无辜的受害者，真的不能再这样子了。好 ，OK。思琪怎么看？对，他那天在这边接受专访的时候，其实他讲的内容上面大家也都不会太陌生啦，就是说在去年那场选举到底这个韩国瑜的空军是怎么样子在运作，怎么样子操作的，其实大家心里面都有一个谱啦，一直到了今年之后，慢慢慢慢那个真相浮得越来越清楚。譬如说我也提过，在前几天不是馆长彪悍跟那个大学教授在谈嘛，后来发现哇，搜寻 Google 最多韩国瑜的其实是俄罗斯的账号嘛，也就是说，透过海军而来的空军，这些恐怕都是帮助韩国瑜推他这个一把的一个最有力的这个推手。那所以在网军这件事情上面，当这个国民党想要利用杨慧茹来操作网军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会觉得会是一个
伤敌也伤己啦，也就是说七伤拳，伤敌三分，伤己七分。没错没错，就是杨慧如跟潘恒旭之间的关系，的确一个是师父，一个是这个 小师妹啦。那有没有在利用网军？有没有在筹组什么公关公司或者广告投放公司？我相信他们一定都有。那只是在过程间有没有用一些不法的手段，然后去用了去拿到一些不应该得到的利益？这个东西我觉得要追，特定的政治压力，行政治勒索之实，对不对？这大家要追究。没错。那所以当国民党，我觉得在打网军这件事情上面的时候，我觉得现在。走到现在的确是有一些荒腔走板，看起来智商的成分还会比较高一点。那比较好的战略方式是说，赶快在这个战场上面尽快的收拾掉，进入下一题啦。那你一直纠缠在这件事情上面，包括了曾铭宗还要路过行政院之前的精神喊话，还自己提到了我们都受伤，我们都到台大医院去。我天哪，你在台大医院的表现其实已经惹怒了非常多人，你不断的在提醒大家说，对，你惹怒了警察，你惹怒了警眷，你惹怒了医护人员，你惹怒了要看病的人。再加上我们刚连线的明璇长得那么漂亮，然后是一个还讲话什么很有条理的女孩子，可是她当中讲那句话，我也觉得吓到了。她说：“现在的年轻人怎么都没有思辨能力？”我妈呀！去年不就是因为我们年轻人大力的支持了韩国瑜，然后你骂他们都没有思辨能力，你太瞧不起年轻人。然后现在你要多惹一个年轻人，所以韩团队我觉得不断的已经在一个落后的状态，可是你仍然猪队友。惹这个，惹那个，惹那个，惹那个，噼里啪啦，已经惹到了一大堆人，你不能再惹下去了。你要找朋友，你要尽量的把这些过去离开你的朋友要找回来。你怎么到了这个阶段还在惹怒大家？我觉得这是一个选战的逆势操作嘛，就是你要测试说你到底能跌到什么程度嘛。我觉得有点看不懂。那韩团队以及党中央之间。矛盾真的是很深，党中央派了这个蔡正元下令说一定要全力打这个议题，然后还用了这个彰显药，那可是韩团队看起来是要收住这个议题的哦。你朱立伦也说要收，然后你韩国瑜也说应该要道歉，就是说你们的步调真的太不一致了。我觉得还是应该要以总统候选人为主，你必须要展现一个你有统整整个团队的能力。如果你连党都没有办法调整你的步伐的时候，你可能要当总统，哇，我的天哪，那以后国家会变怎样？会有几头马车搭狂奔，朝不一样的方向。所以你在竞选过程中没有展现出你的领导能力，以及作为一个主帅应该有的角色，这件事情凸显了你的不适格。OK， 好，这个有一个这件事情意外的受害者是蔡启芳的公子蔡益瑜，这个蔡律师蔡立伟，然后这个韩粉哦，就被抓包公民割草行动，说引受韩粉哦骂人了哈。他说这个杨慧如是民进党前立委蔡启芳的儿媳妇，就是蔡益瑜的老婆，竟然还可以睁眼说瞎话。OK， 在这个蔡委员立刻把他身份证拿出来，配偶来是目前没有了哈。我所知道，像女朋友目前还没有了哈。OK， 好，引一下徐明徐大哥的一个手板哈。他说越听大众的悲哀，他引丹佐华盛顿接受记者访问时说的这句话，他说 If you don't read the newspaper, you are uninformed. If you do read it, you are not mis- you are misinformed. 翻成中文说，不看新闻会和世界脱节，看了新闻会和事实脱节。真正有思辨的年轻人，你看新闻的角度一定要特别的杰出。我相信台湾有非常多这种优秀的年轻人，而且我们节目也非常多了哈。好，来看一下，回到幼童这边了哈。这个宋省长，宋主席，开了一个造势的说明会了哈。那有个退休老师就呛说。楚瑜可以帮国瑜好不好？我很大声呛瞎了哈。那宋省长就回应他说：“韩国瑜他能够担起领导国家这个重责吗 ？”OK， 好，那相关的这个一些新闻了哈。陈明这里写了一篇，他说：“把政权送给蔡总统是韩国瑜，不是宋楚瑜。”他讲很简单，哈，当初不是说郭董都是你来算，在海外韩国瑜算不掉，郭董也退选了，啊，你干嘛算得掉？你民调讲赢嘛无啊，所以底下咧砍拖啦吼，所以这陈明说你卖底下砍拖，砍拖叫这无意思啦吼。那幼童，你最近推了一个也蛮引起大家讨论的，说进国会首推虐儿要鞭刑。哎呦 ，OK， 那橘白联手拼实习不分区，好，通通回应一下。
我觉得啊，现在的情况是这样，我觉得民主的悲哀啊，就是说其实选民还是需要有一些新鲜感，认为有未来性。是，我觉得宋主席现在的问题就是说，他其实真的，如果你以现在草包菜包的状况，他真的其实你说不论是做事务实的态度以及国际关系，或者是说个人的学识涵养，我觉得他如果真的是可以选的话，我觉得宋主席当然是在这三位当中比较优秀的人选。但是我觉得现在师出无名，其实会让这整个选情变成说，虽然韩市长其实并没有办法有任何的斩获，但是似乎宋主席的支持度也没有上升。不过我觉得这件事情呢，还是要回归说，到底我们现在的选举是理性跟不理性之间的争执啊。其实你说你现在不管是要选蔡英文也好，或者选韩国瑜，其实都是不理性的啦。这两件事情似乎都没有一个理性的理由说服你说你真的可以觉得这两个人会把国家弄好。但是你说你在不那个这些不理性的行为，你要理性的想说宋楚瑜可以的时候，你又觉得说、哦、或许他不会赢。所以我觉得其实有一件事情对于我来讲，我不知道大家怎么想，但是对我来讲，我觉得至少如果我愿意去投票，那我愿意投下这一票的时候，我是说如果这个人当选了，我相信他可以把国家治理好。如果这个人不当选，那我认为我这一票也是凭着我的良心投下去，我并没有因为我恐惧什么害怕什么而我要投给谁，我也没有因为我仇恨谁而我需要去投给对方。凭着理性的判断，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一个理性判断的过程。那至于说我觉得鞭刑这件事，其实也有很多批评了，很多人觉得很好，很多人觉得，但是我觉得最重要，我有一个前提，就是六岁以下的虐儿行为，因为其实这群人的犯罪黑数非常的大，他必须要有一个强而有力让他们会害怕的刑责，今天才能减少犯罪黑数的发生。 okay, 非常温柔的妈妈展现决心，并不是一个说我这件事情的重点不在于多少人承受鞭刑，而是在于说因为有了这个刑责，我们让这些没有办法发生的孩子们有机会免于恐惧，免于受害。我觉得这件事情才是我推这件事情最重要的一个理由跟原因。 okay, 一个温柔的妈妈、哦、为小朋友提出最坚强的呼吁。然后这个佩芬、女孩子问一个尴尬的问题了哈，就有点尴尬哈。即时报道又自爆，说韩国瑜说如果韩冰又出来哈，这个夫妻一定被抹黑说她怀孕了哈。那网络当然讥笑说是你爸爸自己抹黑女儿了哈。因为就因为韩国瑜表示只要韩冰一出来一定被抹黑啊，就像最近有人抹黑她怀孕不是我亲生的哈，不是你亲生，是林嘉欣，你那个什么挺韩五五将那个人讲，从来没人讲过，叫他自己讲的哈，是他完全啊，但他完全没有怀孕。女孩子每个月的事，我怎么可能不知道她有没有怀孕呢？哈，这个吴东升啊，这个也是个网络评论家，他说哦，最近有人抹黑说这个韩市长的女公子韩冰怀孕了，但她完全没有怀孕。女孩子每个月的事，我怎么可能不知道她有没有怀孕？请问跟我一样有女儿的爸爸，你会每个月去确认你女儿月经有没有来吗？我从来不会耶，还是我不尽职？吴东升，你不尽职啊，皮痒哦。我不知道，因为我是弟弟啊，我是有11岁了、哦、你觉得 OK？ 当然，消费政治有女儿是不恰当，但是爸爸讲这个话，我听了有点，哎，这不是政治评论，这个很奇怪。你的感觉呢？真的是很奇怪、欸、我其实还蛮同情韩冰的，怎么他爸爸会这样讲这种话呢？那我觉得韩国瑜其实我还蛮好奇的、啊、这个韩国瑜受访的时候是不是早上还没睡醒的时候讲出这些，晚上、啊、那应该我就帮他找不到理由了。我原本是想帮他找理由说可能早上太早还没有睡 醒。好， OK， 这几条来30秒给小兵同志做结论。拍谁结论？就是郭董要救国，救党回国民党了。OK， 你要回国了、哎。我讲两个例子。第一个，邓小平三起三落、最后能够登上大位，改变中国的命运，是因为他党籍没有还保有党籍。是赵少康没有当选总统，是因为他离开国民党、啊，就这么简单。這個、好 ，OK， 实习20秒结论，拍谁？我觉得，做爸爸的真的不要拿自己小孩子出来消费啦。那韩冰怀孕这件事情本身为什么会是抹黑？就是生孩子很好，怀孕是一件美事啊，为什么他爸爸要这样子拿女儿出来？我觉得选举不要选到说哇连自己女儿都拿出来玩 okay, 这样子不太好吧。好，非常谢谢四位今天精彩语谈。明天我们邀访亲民党这个民众党不分区的第一名跟第二名赖香伶小姐跟这个张其禄老师上云端，跟大家分享一下他们亲民党未来的选举民众党未来的选举策略。拜拜，明天再见。